大家好，很高兴跟你们录制这次教程。这次教程是在三楼，葫芦峡三楼上是没有的教程，是吧？也是第一次发教程，希望大家能够支持。今天呢，我们录制的视频的例子是歌神之魔法这个软件游戏。首先打开游戏，我已经安装好了。这个游戏呢，它属于中档偏上的游戏。首先它有一个弹性，一个机制，一个权限。然后我们进入游戏。我之前呢，接触到 APK 破解的话很少，一般我之前都是破解的是电脑软件。我并不是学计算机专业，但是对这个也比较感兴趣吧，研究了有个一年左右。它这个版型就是付费的话，是通过发送话费或者是短信来通过支付。通过这个的话，它是中国移动的咪咕游戏。然后我们点击取消，它没有任何的提示。所以说，你说是按照传统的方法来破解它，那肯定就找不到，那就破解不了，因为它没有出现购买失败或者购买成功的字符。然后把它删掉。然后我们来到 MT 管理器，然后我们点击查看，然后来到那个 class EDS 文件，然后点击编辑器。然后嘀咕游戏的话，它有一个方法名叫 Unrest，这个方法名的话，它就是关于这个支付。这个支付的一个方法名，一般的话，这个都是 unrest。然后我们来到这个界面的话，它有很多个文件，但是我们又不知道购买成功、购买失负、失败一些字符串，我们是搜索不到的。那我们怎么才能知道它在哪个文件里面？如果说你一个一个的去看，对吧？那我们也得看一下，它完全也没有一些支付的一些代码，它这个就是服务，一些发送的一些代码，但是跟这个支付成功的话是没有关系的。然后我们曾经跟别人说过，这种的话一般没有一些购买成功、购买失败的话，一般的话就是有一个关键词叫做 pay callback。你看就在这个倒数第三个，点进去，然后再搜索 unrest，点进去，这里面的话，就是它关键支付成功与失败的代码，然后来分析一下这个代码。通过分析首先它有一个传递值，V6 的话和 V1，它传到把这个值传到 V1，就是 V1 里面的值就传到 V6 里面，然后它再定义一个 V2 等于一，然后再通过判断，如果 V6与 V2 如果不相等的话，它就会跳转到，八十六那波八十六那波八六八十六的话，它就在下面，在最底部，然后它又通过判断，首先定义的话，V2 的话等于三，然后再与 V6 与 V2 通过对比，就是 V6 的话就是从我们支付的一些代码的数值传递过来的。来判断，所有的都是通过 V6
来通过比较与我们自己的支付这个数字来通过比较。然后下面有三个判断，意思是V6 与 V2 的比 V 此时的 V2 这是等于3，然后第二个的话是 V1 等于3，V2 等于2，意思的话是V1 等于0，一个 V1 等于2，一个 V1 等于3，那还有一个 V1 等于1在哪儿呢？它就在上面，就在依附的判断下面 V1 等于1。通过判断的话，这里是有四个，就是0、1、2、3这四个数值。其实这个判断依附判断然后再加上 GoQ 其实就是 switch， 类似于 switch 一个分支语句。然后那个 label 5为什么都是 GoQ 的 label 5是吧，它判断以后都来 table label 5，我们可以把它 label 5假如是一个公式，一加上括号等于2，它是这个公式只要成立，它就会然后就个 naturally resolved 就在那个代码最后一行，它就会到达那个成功的代码的路径。这里是没有那个支付成功支付的代码与失败的代码，它是通过选择路线来到达那个成功代码的地方，所以说我们只需要改变正确的路径就会支付成功。那我们该怎么改呢？它有0、1、2、3，这还有下面一个三个判断，上面一个判断，我们怎么才能够改成功呢？其实方法很多。第一种方法，一个 if 然后 v6 和 v2 如果不相等就跳到 label 846，如果直接把这个判断直接删掉，然后此时V 就传进来的值就是等于1，此时再通过 label 5到达这个终点，此时通过测试它是成功的。然后第二种改法第二种的改法就是那我就自己打 cast 为四，这个四呢就代表呢它是一个四字节的，然后空格，然后选择 v6 然后空格一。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它传进来一个 V6 是吧，然后呢它有 V6 呢，它就是说把 V1 的值传到给 V6， 就是一个赋值语句，然后 V6 目前是有一个值对不对，然后它定了一个 V2 它等于1，然后呢 V2 等于 1，V2 和 V6 两人通过比较来判断它是否跳到 number 846，通过测试呢下面的0、1、2、3它这个路线是错的，它永远无法达到那个终点，所以说我们在上面就直接再次定义 V6 等于1，让 V2 和 V6 相等，这样的话它永远就会顺着这条路线下来，它永远不会发生跳转，这是一种改法。我们就然后这是第二种好吧，我们先不管。然后第三种就是说我们已经通过前两种测试的话知道V1 是等于1的，就是这个地方，
V 一是等于一的，是可以通过成功的。然后呢，我们一种改法，它既然它不管它怎么跳，我们只需要把 V 一这里 V 一等于一 ，V 二等于一。然后 V 零这个地方也等于一，然后不要这个，然后这样，它虽然在上面它 V 六和 V 二它是不相等，对吧？它会跳到 neighbor bus 六，然后跳到这栏，但是我们已经定义过了 V 呢，它是等于一，它不管怎么跳，它永远，它不管。通过哪一条路线，它就会来到 v 一等于一，然后又来到 neighbor 五，然后就我们的公式一加一等于二，它永远就是成立的状态，所以它就会到达那个补全的一个那个成功代码的一个路径，它就会走上去。为什么它能够成功与失败？就是因为比如说它那里缺少一部分代码，而这个代码就是一，它就缺少一个一。然后才填空了这个代码，然后就到达那个成功的路线，这条路径就是完整的。如果说你不是一，它就是错的，就公式无法成立，它就到达那个失败的，对吧？失败的地方。然后我们，我们把它，我们作为。这第三种也是一种改法。然后我们保存一下，一路返回。我们来测试一下它是否成功。这是在目前上官网上头上是没有教程的，他们都有只是发一些破解文件，但是具体是怎么个操作的啊，今天就讲得很详细。它就是通过了一个判断，也类似于分支语句吧。然后我们再把那个，等性机制化缺陷，我们把它删掉。这个大家都应该都懂。它就是通过等性收费嘛，来支付，来达到一个收费机制。然后呢，我们通过签名。啊，今天只是首次在那个三头上发布教程，请大家多多支持。以后的话会更加的深入去解析内购的一些，比如说一些算法呀，它的一些怎么个更多的改法，或者说一些收费机制的一些就说它的方法。因为不同的游戏的话，它有不同的方法。它收费机制的话，就是思路也不一样。有的话还有一些加壳游戏。哎，反正进入游戏了。反正。这个东西的话，只能当做一个，对吧？一种兴趣，不能拿来当一些商业手段，对吧？啊，我们来直接购买。现在我们这个左上方的话是60水晶，是吧？我们买个最贵的，最佳超值650。啊，然后我们上面直接变成了700亿，它是没有提示的成功的。这种的话，就它只有一个谢谢，但谢谢的话，我自己测试了也找不到。它就是说，这个谢谢呢，它是通过 Unicode 来进行了一个汇编，它并不是一些字节机，它已经被转化了，所以说你是找不到的，所以要通过其他的软件啊。MTA 管理器的话，它只是适合一些简单的游戏。
如果说像一些网络游戏啊，一些像什么播放器啊、企业、优酷啊，这东西的话是破解不了的，要用一些特殊手段、特殊软件来进行分析破解。好，那教程就录在这里，以后的话会多多发那个教程。今天是首次发教程嘛，希望大家给关注是吧？关注啊。有了动力的话，才会继续做下去。本来本人也是业余爱好，也是工作的话也比较紧张。那今天就录在这里，谢谢大家观看。